大家好，我是车疯子。今天呢，给大家介绍一下关于你的车异响这个问题啊。不管你是 SUV、MPV、面包车、轿车啊，什么车都行。如果你的下支臂、球头没问题，吊杆没问题，方向外球头、内球头都没有问题，平衡杆、开口胶这里没问题，这些全都检查了，或许是已经更换过了，都还在有那个咔嚓的声音啊。像这种有台阶的路呢，它就会咯噔响一下，但是声音不会太大。看懂了没有？为什么它老是响？再听听这声音。在下面声音这么小，但是当你在驾驶室里面听见那个声音，它就不是这么小了啊。然后说了半天，它不是轴承坏啊，看这个轴承挺好的。然后我给大家再仔细一点，它其实是这个芯跟这个轴承的内缘有间隙，就是这里有问题。然后这个一般是修不了的，但是怎么说呢？重赏之下呢，还是有那么一两个勇夫的啊。我的办法就是用电焊条从这个上面轻轻的吃一小圈啊，不是在上面焊啊，轻轻的这样插，搞几个痕迹在上面，然后用那个锉刀锉，再把这个顶胶装回去。装的时候啊，并不是这样子就放上去的啊，你得压，或许是敲，使点劲敲，把那个轴承敲到这个上面去，它一点间隙都没有，然后那个异响就没有了。我保你2年它也不会响，你换新的1-2年它响，有可能响了。我这样修，我也保你2年不会响。当然99%的人都说换这么一个顶胶不就解决问题了吗？但是咱们可以分析，估计临时的是可以。你这样考虑一下，它是原厂的轴承、原厂的减震，它都有磨损啊。你换一个顶胶，那个轴承你自己想一想，原厂的这个减震这个芯它都耐不住磨，那你去换顶胶有屁用啊？因为换顶胶我换了也不少了，什么车都换过，结果都是车主开了2-3个月，或许是半年，他说又响了。到最后我想到的办法，我不换顶胶，把那个减震的芯用电焊吃一下，等于把它加粗一点，让它没有间隙。我记得去年我拍了一个视频，就是关于修这个减震的，一个长安 CX-70，当时我那个朋友全程他都是在这里看到的，然后修了以后啊，我们去路试啊，他说效果很好。前几天他来我这里，咱俩吹牛啊，坐在一起喝茶。我问他怎么样，他说好像还没听到响声。其实这样子搞，我搞了很多了，但是一般我不愿意搞，真的不愿意搞。大家都知道这个挣不了钱，没意思。